我们今天爬什么山？塔曼山。好，两边都给，两边都给。 这个黄色牌子哈，它这个是写6，6什么意思？就600公尺。600公尺。就它每100公尺有一个牌子。我来一个完美的休息室了。你看我。这么好啊！看上天给的大恩赐，你看。这是。还是有人性的啊，给你便宜。 稍微有点不好走，各自小心。艾瑞嘛，对不对？卢卡。啊，卢卡，好，卢卡。哎呀，卢卡是一的。好，1、2、3，再一张，1、2、3，好，这张纸的。为何这么高？我把月子爬过3组了。嗨，来了！石门山跟耶！武林高手喊一声哟！哟！阿凡的。 那杜鹃的品种有很多种，可能300种都有。还有没事。要上。那这个比较好。 停下！哇，小朋友你们好棒！是妈妈吗？对啊，都是一家人啊。对啊，反正就一堆，我们有3家。啊，3个家庭的小朋友，真好。再来。移枪快马，前进。这个林香一直在变化哈。啊，这个是不错。 变3头子哦呀，更绿了。它变化很，对，好奇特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棵啊，这棵一定要看一下。也是被盗采过。对。那个我们大部分的人生哦，都是关关难过关关过的啦哈。对。这棵树也是这样子。 已破案，它经历过多少关哦？这个活的话被这样踩，切。哦。它过了很多关还活着。对啊，还没死。那很多人相信树龄。对。哎，啊，那能够像这样子，这个我这样大致猜啊，这个大概至少也活600、700岁以上。啊。能够活到这么久啊，肯定有树龄的。当然树龄我们跟他保佑一下。啊，树龄好。啊，怎么保佑？我们穿越它一圈。好。一圈让出来。好。
穿越，好。这边看到树，我们那点照一照。对，抱一抱，碰一碰。好香啊，谢谢你。来，再低一点。因为我那个帐噔，来，我帮你们拍，我绕一圈回来了。我们来这个祈福这个树林。好。对，祝福他千岁。千岁，千岁。很香，我们闻到了这个香。因为回程就对，那我们走原路。对，我们以后。小心泥巴。顶了！要去买多尼吉达。要！哦，我碰到两下，这小心头。这里的岔路比较多，小琪。好，跟上了。啊，来。好，我们倒数100公尺。好，倒数100公尺。倒数100公尺。的第3次。第3次东西。啊，前面起雾了。哎，有云雾哎。好，开始起雾了。大棚啊，大棚啊。云雾哎，哇。他们说回去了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他2个。啊，他会去半途吃东西。终于看到宫顶了。哦。看到宫顶了。这次没有吹牛。啊，看到那个什么三角点太阳板。看到太阳板了。这顶了呢。谢谢小张。宫顶了，水开了，泡面来了。我就有饭团。那我们宫顶了哦。来穿越。哇，正好碰到1小，真棒！手像大锅一样。然后里面还有泡面的香味。就有。听到声音。在哪里野餐啊？马栏山。哇，这个
这个太奢华了。太奢华了，秘境。那再过去一点是什么山？哈拉山。玫瑰什么啦啦山？塔曼山攻顶成功。谢花里里大浪呢，再来一次。塔曼山攻顶成功。耶。塔曼山。塔曼山攻顶成功。塔曼山攻顶成功。塔曼山攻顶成功。要准备回程喽，今天成功喽，非常有成就感的一天，太棒了！谢谢大家，谢谢今天让我们攻顶成功。第一座终极山，第一座终极山，人生的第一次，值得记录的一天，谢谢，再见，我马上要见喽。See you next time。今天是我第一次在山上泡面。下山了。哎呦，炭烤那这样就是拿那个那些年我们一起爬的塔曼山，耶！热血少女。首先我们来祈福一下这个树林，对不对？资深少女。我们怎么祈福？基本上我是这样。好，祈福。我说，祝福这个树啊长长久久。塔曼山成功，拍脚，登顶成功了。拍，他们很多是拍脚。塔曼山成功。1、2、3，塔曼山成功。赞！干杯！1、2、3，塔曼山成功。